泡菜用不完怎么办？所需的材料有泡菜、饭、海苔、起司、糖。浣熊太太急诊室。比如说像有时候吃那个什么辣炒鱿鱼啊，还是什么的，不是会剩一点点吗？或者是辣炒猪肉，那你剩下一点点不知道该怎么办的时候，你就拿来炒饭，你就不用另外再加什么酱，然后有那种泡菜汁可以加一点，很有味道的。你在家里用那个不粘锅或是用冷饭炒就很好。对，泡菜先炒，要加糖，它才不会太酸。哦，原来加糖是不我以为是想要让它不要那么辣。不是，不会让，就是中和它的味道。做就可以这样，大撒。有热气。